村民他会选择用哪一个船作为逃生的工具呢？我们现在就来测试一下。首先看第一个船呢，颜色最亮；第二个呢，稍微重一点；第三个是合金欢木的船啊；第四个这个船是棕色的，颜色各不相同。那么村民呢，他喜欢哪一个船呢？我们现在就来做一下测试。首先呢，放上一个村民，然后放上一个卫道士，让村民来做出选择。又失败了，没来及啊！再来，放上村民，放上卫道士，哎，又被秒了。再来一次，这次总该成功了呀！放上村民，放上卫道士。村民最终选择了合金欢木做的船啊！来，我们帮他启动一下。看来村民更喜欢这个颜色的船啊。然后再来第二次测试，看一下第二次村民会做出什么选择。我们现在就来做一下测试。首先呢，放上一个村民，然后放上一个卫道士。这次村民选择了颜色最浅的船。小伙伴们，这4种船中，你最喜欢哪一个船呢？